老虎没了牙，再大的名头也只能虚张声势。朕今夜登高观战，要说这场诺丁汉森林，诸位得换个脑子看球。如今这只森林像极了一只没牙的老虎，有架子没杀气。待其执掌帅印之后，战术思路一向简单直接，靠的就是高中锋做支点，前场压制，后排跟进。可今夜再看阵容，朕只能摇头。伍德膝盖重伤，阿沃尼伊注册受限无法出战，热苏斯赛前受伤大概率缺席，三大中锋齐齐倒下。这不是轮换问题，这是釜底抽薪。一句歇后语送上，灶里没柴，火从何来？战役层面，森林当然急，3分拿不到就要滑进附加赛泥潭，可谓火烧眉毛。但问题在于，心再急，腿跑不动，想法再多，执行不了。战役解决不了技战术真空，这是足球场上的铁律。再看对手布拉加，欧联主场一向强势，刚在国内杯赛斩落本菲卡，士气正旺，正是顺风顺水，刀口发亮。主场坐镇，对面还是残阵森林，这种局面，布拉加若不下手，反倒说不过去。也正因如此，外界对森林的态度正在悄然降温，不是不信名气，而是看清现实。朕最后一句话，没牙的老虎吓不住人，今夜还指望森林全取3分的，恐怕要空手而归。关键看点啊，咱们还是在同名文章梦哥足球展示了，希望有助于提高您的观赛体验。兄弟，加个关注再走呗。